当你感觉状态不错，吃得香，身体好，但还想变得更棒时，不妨去爬爬山，是自然中能量最充足的地方。自古以来，很多修行者选择在山中建观修行，正是因为山中灵气充沛，状态好时去山里，自然能量会让你更加充满活力。而当你心情低落，能量不足时，建议你去水边走走，比如河边、湖边或海边。水是纯净的能量，它能吸收并带走我们身上的负面情绪。在水边待一会儿，你可能会感到些许疲惫，但回家好好睡一觉，醒来往往就能恢复状态。这就是大自然的规律，万物有阴阳，尊重它，顺应它，你自然会越来越好。